小安，你以后在屋里等我就行了。我答应过你要等你回来的，我希望你每次回到家的时候第一眼看到的是我。韩医生，你把小爱藏哪儿去了？给我站住，你根本什么都不知道，你越是这样自私地把小爱藏起来，对小爱的伤害就越大，她很危险。 GTV 戏剧台，爱的伤痕。